经有38年的历史了。我们是全台湾最大的彩妆保养品公司，主要是以调整型内衣还有彩妆保养品两大产业为主的哈。我们是以政府所指定以优质平价品牌的方式销售了国内外还在大陆地区以及亚太地区的一个形象。那各位走到这边可以看一下左手边这对山，这是我们的世界玫瑰花园哈，它上面有非常多的装饰艺术，像金马哈林啊、巴黎铁塔以及英国的大笨钟都在这座山上。那各位等一下有时间也可以上去走一走，它风景非常漂亮哈。那接下来要经过的就是我们的后山风景了。那后山风景啊，我们这边有凉亭可以坐，但是这个地方一点地方有瀑布。那各位等一下有时间也可以上去走一走，我们风景非常漂亮。那下一个经过的就是我们经典玫瑰徐华中现在所看到的这边。好，那接下来经过我们的玫瑰故事馆。那我们餐饮都会这边看，我们里面请哦。那接下来听到玫瑰故事馆，各位有没有闻到很香的玫瑰的花香味？好，非常香。那这边呢，等一下我们要进去剪刀室，也可以看影片哈，然后会有礼物可以拿。来，我们新服饰餐饮都会有这边哦，我们往左手边请哦，左手边请。外面有两三条灯，可以一人拿一根带进去跟使用哦。来，我们里面请哦。来，我们餐饮都会这边我们里面请啊。来，我们这边有两三条灯，我们今天往里面有边做一点哦，要往里面走。前面有小鲜肉哦，哎呦哎呦。那个好，举个手一下哈，来，那这位人哦，你是先生还是小姐？我看不到哦，来，这位小姐，来，你分享一下，你洗这块香皂，你洗的感觉如何？洗到最薄还是不会断掉？好，不会断掉，来送一包给他了哈，快点，他们要讲价，来，第3排第一位大哥，泡泡，很多泡泡来送给他，还有没有再讲的？快点，来，那位小姐。香香的泡泡很细。好，香香的泡泡很细，来送给他一个哈，来牡丹点中间蓝色衣服的小从头洗到脚 ，OK 哈，好，我再点2位了哈，我们先请这位大哥，那你洗起来感觉如何？很大块哈 ，OK 了哈，那帮你很细致好，来送给他一个哈，好。等一下，我们先等一下哈，这是我严格要求，因为哈每个人都讲一句话了哈。来，等一下哈，我再挑个3位好了，你要讲3句话，我就送你一包哈。来哈，快点再分享一下，来第4排的第一个，那你洗起来感觉如何？北泡泡又米好 ，OK 了，我也算给你一个了哈，你真会讲哈。来，妈妈，那你呢？非常清香持久，然后好洗，好 OK， 来送给他一个，来最后一位快点，好，我们最后一排的那个拿着雨伞的吧，好，来那位姐姐，那你洗起来感觉如何？洗起来很清爽，很干净，很舒服。很舒服哦，清爽干净舒服哈 ，OK， 来送给你一个啦哈。好，相信这块香皂应该很多人都洗过了啦哈，但是呢，我们上次哈我是有2次。